家好，欢迎来到梦想剧场。电视剧五更季已经发布了任嘉伦单人概念海报，开通了官微，原定本月中旬开机。由于女主李一桐辞演，导致电视剧五更季只能暂缓开机。李一桐辞演风波也让该剧受到了不小的影响，反而牵连到了任嘉伦，网上也传出该剧停演的消息。网上已经有人释放出任嘉伦12月的行程，月底任嘉伦仍将进组，也就意味着电视剧五更季将继续拍摄，只是暂缓而已。电视剧五更季剧情，电视剧五更季主要讲述了上古时代云族最早出现在这个世上，能够驾驭天地间的力量的故事。所有族群都要屈服在云族之下，而人族之王星王选择挑战云族之王帝天，最后不敌，英勇战死。而星王王妃用生命的代价保护王子五更，逃避云族追杀。王子五更继承父亲遗志，在神隐部大祭司伏羲的帮助下，联合冥族、白国讨伐云族。殊不知，这一切都是伏羲为了满足自己的一己之私来促成的。危急关头，五更的爱人白菜挺身而出，牺牲自己，帮助五更打败伏羲。众人推举五更为帝，重建新国，五更却放手江山，独自浪迹天涯海角，寻找消失的爱人。任嘉伦独挑大男主戏，电视剧五更季原著就是大男主戏。虽然网传李一桐拿到的剧本和原著不同，但从原著来看，该剧就是一部男频剧，是一部大男主戏。自李一桐辞演该剧之后，网上就有很多消息传出，有的说连18线女主都不愿意接这部剧。其实观众看剧，一看剧情，二看演技，三才是其他，比如服装、道具等等，只要剧情好，演技在线，服装、道具等都合适，很多剧都值得一看。任嘉伦独挑该剧大男主，虽有压力，也应该有动力，只要演技在线，古装装扮又非常在线，自然会火。电视剧五更季男主人设非常不错，从剧情来看，和任嘉伦的角色匹配度也非常合适，期待电视剧五更季早日开机。网传袁冰妍出演女配，袁冰妍是一个温婉爱笑甜美女孩，在电视剧江夜中把莫珊珊高度还原出来，让人留下深刻的印象。自投逃税收事件以来，一直想复出，但都没有合适的机会。如果仅仅从演技来说，袁冰妍的演技还是非常不错的，颜值也非常不错，如果真的和任嘉伦搭档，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但有些事情并不是想付出就可以，观众认不认，演了该剧能否过审等等问题都会出现，估计这也是网上放出风的原因吧。任嘉伦独挑大男主戏，如果是袁冰妍作配，你还期待吗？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喜欢的点赞留言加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